哦，确实这美术馆往上面走了，它比较密，等它暴露一点。有鹰我也没看到呢，在哪？在这个树里边是黄妖。哦，在那边看到了。哦，出来了。哦，暴露了，更暴露了。暴露了，但是我其实挺多的，但是就是它太小，有的时候就是动静小，不太注意到。小脾气也在洗澡，太搞笑了。观鸟的话，其实我觉得就是在日常生活当中，让生活变得丰富多彩。这还是只幼鸟呢。看到一个小鸟如果在那边洗澡的话，你就可以看很久，会感到平静的愉快。然后嘉兴又是另外一种愉快了。学习辨识也是一个学习的过程，也挺开心的，就有成长。来了一个戴胜在树枝上，在树枝上，这个是垂下来的树枝。哎，路上有个关子打开了，你看到吗？在草地里面找虫子吃。哦，走了。哦，你看戴胜的这个飞翔姿势很典型的，对，花蝴蝶，对。如果不观鸟的话，到公园里去走一圈，那今天去走一圈和明天去走一圈，昨天走一圈，那看到都是差不多的场景。但是如果是观鸟的话呢，有一种不确定性，有一种小的惊喜。就马上要开会呢，很热闹。